大家好，我是小秋，我已经下播了，现在是晚上的11点多了，刚刚呢是9点钟开始直播，然后呢直播到11点钟就下播，整整直播了2个小时。其实呢今天呢我已经直播了2场了，今天晚上呢是第2场，因为这一次活动呢只能是在直播间里面完成任务的，所以呢是必须在直播间里面拉票的，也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晚上为我投票，现在呢已经进入了前15名左右了。明天呢我会继续加油的。还有呢刚刚呢阿龙呢也给我打电话，他说呢你下播了呀，怎么那么快就下播，我还说想跟你连麦呢。阿龙说他刚忙完就看到我已经下播了。去年跟阿龙一起去参加西瓜 play 的时候呢，那时候我是刚开始做自媒体，很多东西都还不知道也不懂，所以呢那时候去到呢就感觉就是在那里玩，然后就在那里住了几天，也没有去好好学习。今年的话如果有兴趣参加的话，我觉得会不一样的体会，因为去年是懵懵懂懂的嘛，然后今年呢会更成熟一些，去参加这个西瓜play的话肯定是感受也是不一样的。我也很期待这一次，希望能去参加这一个西瓜play的，真的我也很想去见识一下，然后呢去认识一些比较优秀的一些博主啊，这样子去交流。好了，这次投票活动呢就全靠大家了，我能不能去参加这个西瓜 play 的都是大家决定的，大家辛苦了，明天和后天我们继续投票哦。已经送孩子们去上课了，现在呢我呢就上去姐姐家里，待会呢又准备要直播了，今天要直播3场啊，所以呢时间比较赶一些。彪哥已经过来了，这个是我们买的这个摆摊的桌子，已经到了。这里有点花了是吗？对，有一点点花了。是打算要摆摊的，但是大云寺又不能摆了，看看哪里可以摆，到时候再去吧。我和彪哥已经过来仓库这里了，现在呢就把这个订单发出去。刚刚呢有个快递员给我打电话说我订的这个猪肉脯啊已经到了，待会呢就给我送过来。现在我呢先把这个订单打出来，然后呢再整理一下这里的仓库吧，因为很快这个货就要送过来了，要整理一下这里的卫生。哇，这么大一部车啊，房东说停好一点，这样子好卸货，但是车太大了，不好停车。也没多少的哇，这么大一部车，装了这一点点货。那死路。对。哦，进出来讲还十七箱呀？哎，我等要17只箱嘛，17天嘛。哦，17天哈。都同间嘛吗？同间嘛，隔离啊。出来过送过来，然后就是交房。OK。没了哈。嗯。我们的包装呢是一瓶一瓶的这个，然后这个惠秋霞就是我们注册的商标，惠是惠州，秋霞就是我的名字了，惠秋霞。这个包装还是可以的，比较方便，吃不完了可以密封起来盖上，就不会通风了哈。现在我就拆开来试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新品。它这个是密封很好的，是有个铁盖的在上面。哇，打开一股的香味啊，这个肉质还是很好的，对吧？嗯，好吃，很好喝，好新鲜哦，是吧？不错哈、哦嗯，
这个产品还是没有找错的，这个产品还是很好吃。嗯，可以。差不多我们就先回去吧，佩奇和雨辰在家里面。好，拿回去拿点给孩子们吃。拿一瓶回去拍。应该要拿多两瓶吧，因为要拍照是吧？两瓶就够了。嗯，好，行吧，拿回去了，顺便给孩子们尝一下。嗯，好。货呢，我们已经发出去了。现在收拾一下就回家了。好热，太阳超级猛。这个是我买的鸡翅，已经解冻好了。今天晚上就做孩子们爱吃的可乐鸡翅，好久都没有煮过这一道菜了。揭开一下，这样子比较入味一些。切点姜，还有葱花。鸡翅还有这些配料已经切好了，现在我就把这个鸡翅先腌一下，加点酱油、蚝油。老抽腌入味就可以了，加入生姜，鸡翅炒的差不多了，翻炒几下，然后把这个准备好的这个可乐加进去，大概焖30分钟左右差不多了。上面再炒一个青菜就可以了，青菜就交给彪哥啦。嗯，啊，好。嘿嘿，哇，那么好吃啊，颜色很好看，搭配的哈、哦、怎么样彪哥，好香是吧？嗯，很香。对，我也要吃了。妈妈，哎，我夹一个大的给你。好，夹个大的。谢谢雨辰。这大概就是幸福的样子了，一家四口的一日三餐日常，简简单单，平平淡淡才是真，过着平凡的生活，温馨的生活。此刻我感受到了岁月静好，我想要的也是不过如此，没有喧闹，也没有纷纷扰扰，相处甚欢。在12年的时间里面，我们从小两口到了一家四口，一路过来满满的幸福还有回忆，幸福的时光我们且行且珍惜，我们为着生计一起打拼，虽然很苦，但是我依然相信明天会更好。加油吧小秋，我们一起继续努力的生活。